讲一嘴思念的茶，配一片故乡的话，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欢迎收听《故乡生活台语诗》。国道八号，白云轻轻划过天的胸坎，蓝色的天嘛寥寥啊将云染，无情风搭伫耳孔边。声声句句要甲云带走，目睭三尾的日头，点点探头讲要流。苍天一阵后更甜，无志气的目屎嘛直直流。春天丢丢的脚步，掺着雨水，四南水对咧吼。这条徛伫台南的8号公路，也是无情放伊去。上北落南，行东往西，来来去去，依依难舍，也是无情放伊去。国道8号啊，你敢拢毋知？敢毋知影？阮有偌济的毋甘。只有对空中的云刷过大江，这条因阮思恋行袂开卡的公路，故乡永远的情路，那坐云霄飞车的大江大道，这条南台湾思恋的8号公路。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第109集，欣赏的是台南的刘惠荣老师伊所带来国道8号。所以去，咱邀请刘惠荣老师为咱来介绍这首诗创作的背景甲含义，也有这内底台语文的用意。惠荣因为住伫南台湾的大江，身边有真侪的景象安尼海过有一寡美丽的画面伫这故事的当中，惠荣因为常常有伫这个公路8号公路安尼咧来来去去，煞怎伫迄个公路的面顶安尼驶车的时阵都有迄个一个画面，伫到迄个8号公路的时阵就活伫这个大路边，就把这种情景写出来，因为有这种稀微的思念外亲人的感觉，迄种难分难舍的目屎啦，还有新闻。咱但是若要起落落伫公路的时阵迄种迄个上北落南那个南北安尼来来去去，迄种往来，你都有足侪迄种的画面，就是安尼一步一步的过去拢敢若亲像迄种的意境，敢若袂输离咱足远的所以讲，你伫咧写诗的时阵就是你心内想要讲啥就因为拄好，咱伫即个经过的时阵想要表达的就较紧趁拄好即摆因为手机足方便，较紧的先甲拍字出来所以讲，即首诗就是我拢常常安尼驶即个车安尼经过即个8号公路因为8号公路佫有探对安吉路对迄个台江大道台江大道伫离阮安南区一条即个路会安尼真正像咧坐迄个云霄飞车因为迄阵即蛇路咧铺路的时阵有淡薄讲毋知是地囤了无好势所以迄塞落去即个吉背做了无讲介好势，所以车咧起起落落
敢若袂说真正吼，迄下半日安尼断吼，安尼穿起来，下半日啊断安尼起起落落吼，安尼敢若袂说迄坐流浪吼，有淡薄仔互人敢若惊吓吼。伫即首诗内底会用的字吼，譬如讲即个带吼，带就是毛吼，毛啊下底面吼有火吼，就是四个点吼。啊，即个带吼，伫咱的汉字来讲，伊就是有带领吼，就亲像迄家母带家仔囝吼，啊，佮有引导啊照顾的意思吼。啊，来个即个沙尾吼，沙尾吼，我就用迄个沙子的沙吼，3点水吼，啊沙吼，啊尾就是风微微的微吼，伊迄就是安那有。迄个目睭吼放客客吼，安尼眯眯眼的感觉吼啊，所以我用了这里啊徛呢吼，我就用赤部吼啊，还有奇怪的奇啊徛，伊就是有站立吼啊，就是咱咧讲徛伫倒位哦啊，某某人你即马徛伫倒，就是有住伫遮居住吼的意思。啊来个有一个吼，咱对空中的云线吼动迁移。迄个线位的线吼，会用的就是迄个迁徙的徙，啊，这个迁徙嘛是有移动移走的意思吼。这首诗的标题《国道8号》。国道8号伊个号做台南支线，或者是台南宽线。1999年8月16号全部通车，全线属于台南市。西边对安南区开始，经过新市区以后，东边来到新化区，全长15.5公里。全线总共有16个交流道，西边开始是台南段新界交流道。台南系统交流道，也就是连接国道1号，搁再来是新市交流道、新化系统交流道，连接国道3号，最后是新化段。台南段这头会当连接台17架线，前往安南区，并且连接北区、中西区以及安平区。另外，搁有设一条东西向台17线，连接台17线。计划名称号做国道8号连接西滨公路的联络道，伫2007年12月18号通车。台南市政府将这条路号名叫做台港大道，因为新市交流道联络南口的入口道路，也就是新港社大道，时常造成台一线塞车。后续自国道8号新市交流道西边的出入口往南。架设联络道连接台南都会区北外环道路，并且下过咸水溪甲台一线立体交车连接。道路名称号做国道8号南科联络道延伸省道台一线道路，目前也已经完工通车。虽然国道8号定位号做国道，但是同款位在台南都会区的东西向快速公路台86线的重要性。并无输国道8号，因为台86线更加往近市区，也串联高铁台南站，也有台南机场等等重要的交通站点，甲国道1号、国道3号以及国道8号连成一条靠台南市市中心的路网，是台湾第一个单一县市内底由高速公路也有快速公路组成的宽敞的道路。这条英文思恋行袂开卡的公路，故乡永远的情路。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刘惠勇老师写诗，专门去电台制作，家属主持。非常感谢你的收听，咱后一届再继续空中再会。